牛排这样做，保证你没吃过。茶香诱惑不容错过。买了一块像我这熊样的牛排，擦干血水，牛排表面淋上橄榄油，撒上少许关节盐，按住黑胡椒，在瓶里摩擦，给牛排做个 SPA。今天的茶叶不能泡，放入捣就的怀抱，轻轻捣碎更地道。牛排入锅不安静，因为美拉德反应，煎至一面变坚硬，翻身煎至都定性，加入茶粉更高兴。最后再翻译四面，清香茶粉再相间，醒肉一会是关键。用刀切开，看着发呆，闻着味道爽歪歪。少许关节盐、黑胡椒细盐，茶粉往上填。哇塞！